哦，没有更好的方法，那以前怎么办？可能发个问卷，你们填完之后再回来给我，我还在做后续处理。可是现在的话非常简单，我只要怎么样，把这些东西大概花个三五分钟就把它做完了。其实里面的重点就是说，这边可以先到那个 Google 里面的那个，首页嘛，哦，我是用这个啦，云端硬碟。云端硬碟里面哈，你把它点击进来，每个人都有，只要你有 Google 账号的话，它都好像提供给你15 GB 的空间，免费的哈。那里面的话，你就新增更多，里面的话会有个所谓的表单哈，它这里面已经蛮多其他相关的应用，那其中有一个就是 Google 表单。那这个 Google 表单里面的话呢，能够做哪些事情呢？其实哈，你就是直接新增之后，那它会给你一个空白的一个表格啦，那我习惯是回到那个旧版的，所以右左下角有一个返还旧版的，哦，啊，其实它的观念都差不多，只是那个画面长得稍微位置不太一样，其他都一样。我比较习惯旧版，比较朴素一些些，哦，那里面的话大概就是把什么，把该填的东西填上去。各位比对一下，就是本来是长这样子，一个表单的标题跟它的副标题，还有它的问题，问题可以一直新增。新增的话，我大概就是用了总共三种，一种是单行文字、多行文字、单选题，和选是复选，其他都没用到，大概就是这四种，就可以把我一个问卷做出来。那里面的话大概做哪些了哈？把题目打上去，把里面的副标题，就是这个可以打可不打了，这个没打它还是可以 OK 哈。然后这个是单行。这个是多行，好，然后单选、复选，反正就把问题想好，对不对？哈，那最后的话呢，这边就会有个变更主题，把那个背景稍微改一下。再来就是说，查看回应是你们填的东西，我可以看到。查看即时表单的话，指的就是你们刚刚看到的东西。所以最后做完的，你可以看到那个。上面呢，其实就是这一二三四，这最重要的这四个东西。那查看即时表单就是给各位的那个网址，好。不过这个网址因为太长了，那一般我会把它缩短。缩短的方法就是复制之后哈，再跳出，我会习惯用那个 goo.gl，goo.gl 这个是免费的转址服务了哈。然后呢，可以把它怎么样贴到这个转换的网址。把它贴上，按下一个 shorten，它就会有一个短的网址出现了。好，那短的网址将来就提供给各位，所以你们将来你之前的话就输入什么 goo.gl，然后斜线嘛，哈，UJJK，只要那个没打错的话，哦，应该就可以出现那个网址。那除了这个之外，哈。除了这个之外呢，它还提供一个什么呢？提供那个所谓的 QR code，所以你这边还有个什么 details，你也可以在这边出现什么？一个 QR code，那也可以给什么智慧型手机哈，可以去使用。那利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很快的就可以让使用者填写。那我们来看一下各位填写的结果好了哈，这边的话，你们填的资料哈，做完之后这个。答复有21个人，然后我看一下啊，这边的话查看回应点击，那它就跳出那个我的试算表，会把你们刚刚填完的东西哈，以前可能如果你用其他的程式撰写完毕的，它会放在资料库里面，那这个时候它当然呢，这个表单它是把它放在那个 Google 的试算表，自动帮你把你填完的资料哈放到那个试算表里面，那当然呢，我们后续可以怎么处理呢？如果你要把它云端的试算表变成 Excel 的试算表的话，你可以从那个档案里面有个下载格式，去找到那个下载这边有一个下载格式啊，这个我也蛮常用到的，把它下载下来就好了。那这一个档案哈，就可以做后续的分析了哈。那不然就是说呢，我可以直接怎么样看到各位的那个哈。输入，然后里面有各行各业啊，当然因为有个资法，所以我把那个名字剩两个字应该没关系了，因为一般就是把其中一个字给用叉叉嘛哈。然后那个 email 信箱的部分哦，这应该这个同学是不是又打错了？是不是点 tw 应该是多的吧哈？我帮你把它删掉好了哈，应该是不是前面没错吧哈？好。
然后再来就是说是否担任班长哦，底下这边就有出现了哦，哎，有一个是了，好、哦，有两个考虑中，三个四个，哎，那所以是这个可能就是应该就班长了嘛哈、哦，然后考虑中的话再挑一个学艺，这样应该就解决了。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各位的那个作答的结果。那因为我需要个图表了哈、哦，所以那个我觉得表单蛮棒的功能就是它在表单里面有个显示回应内容摘要，马上可以告诉我。我们班上的同学的一个第一个哈、哦、电脑程度大概 71% 是在那个进阶哈、哦、啊有那个入门的大概有五个，所以这五个同学可能要一点心理准备，就是你可能要比别人更用功哦，好、哦、不然的话其他同学也许已经对于函数都蛮熟的，所以你如果对于函数不熟的话哈、哦恐怕回家是不是说要做一点功课了、哦、那要把这个东西学好我觉得不难，一定要肯花时间，而且要实做，不是只有看，而且、哦、不是只有来上课的时候才学习，平常就要不断学习，我想应该很快就可以进入状况、哦、那再来的话呢、哦、有一位同学是高阶的、哦、那所以如果有高阶的同学、哦哎、那当然更好、哦、平常看要不要当个小老师哈，平常旁边的同学帮啊协助一下哈。好，那再来的话，上课希望哪部分为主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一目了然，这个的话是最多 VBA 与资料库，总共有16个哈。显见这个大家对于 VBA 与资料库这边这部分的需求是比较大的。好，那我可能预期规划是。要不就是把 Excel 当资料库，要不就是拿外部资料库， Excel 可以做两边的双向的，也许你资料可以倒过去、哦、还可以把它抓回来，大概就是这样子、哦、要不然就是放在云端上面，从云端上捞资料、哦、然后资料库也许就在云端上吧、哦、可以把它捞下来、哦、然后 OK 第一个、哦、最多的，第二个的话是有关再来这个应该第二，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大概就是这个哈、哦，进阶设计跟表单，哎，这个也是我们一个重点哈、哦，所以也在规划预期规划内的。那再来还有，自动化这个也是工作表的自动化，这个也是我们预期内的。那就我刚刚讲的，就是如何你有大量的工作表，如何自动帮你产生，把资料倒过去，那如何自动帮你把它删掉，或者自动帮你排序啦，自动帮你做。输出成工作表等等的，好啊，这里面怎么做？或者甚至从网络上捞资料，自动帮你新增一个对应一个网页的资料。那也许你有很多个网页，你就可以对应很多个工作表啊，啊，也可以自动帮你把它删除，重新 update 新的了啊。这当然这应该都不是问题，也是在规划内的哈。另外的话，工作部的自动化，好，这个其他的话比较少的，大概就再来就是这个啊，绘图。跟录制剧集 OK， 其他的话还有这个工具的使用，不过这个工具的使用、哦、在2013为可能比较完整，在2010、哦、可能部分功能被拿掉，但是这个也许我看是不是也能够来讲一下、哦、那再来就是说为什么来上这门课、啊、大部分都不是因为工作关系，我在其他地方上课、哦、大部分都会选第二个比较多，因为工作会有业务上的需要，那我们这个班的话是自我成长，大概有2/3的同学、哦、都是可能不见得马上派上用场、啊、但是自我成长一下、哦、OK， 那 email 信箱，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是否担任那个班带、哦、那这个当然、哦、我刚刚看了一下、哦、总共会有四个是、不是 有一个，那这个就当然就我们来看一下、哦、就是这个同学是干脆这个同学就当班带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同学、哦、是哪一位呢，是这个同学 OK 好，魏坤祥、哦、OK 好，请站起来好了、哦、好，那他就是我们的班长好了、哦、好，这个效率奇高、哦、如果我们的议会的效率也这么高就好了好 OK 好，那个另外考虑中的话有几个，我看如果选考虑中哈，那其实这边我印象中它好像有一个什么筛选功能，资料里面有一个筛选器吧，
好，啊，筛选器里面好像也可以做一个，把那个什么，把考虑中留下来，好，按确定。好，就这四几个，我们来看一下这四个同学哈，四个同学，这四个，怎么决定比较好呢？翁佩奇是，还有那个蔡佩珊 ，OK 哦，然后还有那个王立官 ，OK， 是不是哈？周凯源，好，那不然这样好了，因为班长是男生，学艺是女生，好不好 ？OK， 好，这样第一个就是不是说你们哦，就这样比较快了哈 ，OK， 可以吗？哈，那第二个所以剩两位。那刚好，因为你刚好坐他旁边，所以要不那这样也比较好沟通。学艺跟班长其实没有太多事情了，就是可能需要协助帮忙拿一个这个东西，也许先要去办公室一下，好，然后其他还有什么？其他还有那个开会看要不要去嘛，对不对？坤翔应该都知道，所以要不就是这样好了，那就是那个。蔡佩珊哈，佩珊你就当学艺好了，好不好？那、啊、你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哈 ，OK， 那我们给他鼓一下掌，好不好？那以后的话，班长跟学艺，那我们就选出了，好，谢谢 ，OK， 好，那这样子的话就解决了一个问题了，好 ，OK， 所以你会发现蛮好用的嘛，用云端来解决问题，所以之前有同学哈，学完这个表单之后，在办公室呢就用它来做团购。效果相当的好，好，因为要团购的话，他就弄个 QR code， 对，自己扫一下，连到那个表单，然后要买什么，买多少个东西，哦，啊叫谁什么名字，哎就送出了，然后钱再缴一缴，哎，团购就完成了，真好，对不对？哈，真方便。以往的话，你要做这件事情，可能还没那么简单，因为有时候找不到人啊，或者怎么样的问题，那哎你用这个方式一下就可以解决了。不只是这些啦，太多地方可以应用了。以往可能要很花时间的，那你这个时候只需要一个行动装置，智慧型手机跟平板就可以打。我想现在应该都会有啦，而且都随身带着嘛，而且依赖度越来越高。啊，再来就是你可能需要装一个扫描 QR code 的软体，我想应该这个都大家都已经慢慢习惯了。啊，如果都 OK， 那应该就很容易去实现你要做的事情了。所以其实哈。如果以这样来看呢、啊，云端早期之前大数据之前其实是有个云端运算，我应该各位应该知道，这在两三年前吧，一直在讲什么云端运算，云端运算有没有？而且云端运算之后的结果，一个因一个果，果的话呢，那就是大数据了，啊，所以有云端运算之后就会有个大数据，那有大数据的话呢，哈，当然就之后就会需要有一个运算分析啦。那云端运算呢，它的终端装置就是智慧型手机跟平板，我们用来应用 OK， 所以它之间是有一个关联性，互相串在一起的，并不是独立出来的，所以你要学习的话是学习整套的，那这样的话呢，整个一串在一起，其实就可以发挥它很大的作用了、哦、OK， 好，那我们的那个学艺、哦、跟班带就 OK 了。再来的话呢、哦，请各位再等一下，我们就要接下来讲一个有关哈、哦、那个这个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是来看一下，就是有关那个大数据部分哈、哦。不过在讲大数据之前哈、哦，有一个问题，刚好这个表单部分，我觉得也是蛮需要使用。如果将来哈、哦，各位在使用那个大数据的时候，因为之前有个同学哈、哦、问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不是说只是要在那个就是云端这边、哦、做那个统计分析，而是他希望怎么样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的话呢，他希望能够、哦、把这一个有没有选的里面是复选题，他希望把它切割成单选，但一个一个，因为他做统计嘛、哦、那他这个问题其实还蛮好的，等一下我们可以把这个当成一个范例题，因为刚好以后如果你遇到像这样的数据要怎么做切割、哦、这个等一下会、在课程里面会再做说明。那在讲这个有关、这个表单之前、哦、请各位注意一下，这个
有关那个云端硬碟哈，我刚刚讲过了，就是说，你要从那个 Google 首页进来啊，里面的话哈，从这边这几个了哈，其实我发现它现在要把它独立出来，就变成说以后呢，你 Google 进来之后啊，从这边进来，第一个就是了。那它位置为什么放在这里？表示它应该是最重要的吧？还有相片、地图、YouTube 这些应该都常用到。Play 这个是手机的 App。日历这个我蛮常用到 ，Gmail 这不用讲了，翻译哈等等的，所以呢，它这些东西就是所谓的那个云端运算哈，那最后的结果就可以帮你把它存在一个地方。那其中哈，各位可以看到云端硬碟，那云端硬碟你们的空间应该多大的哈？各位看一下，因为最近哈，我的云端硬碟呢哈，又突然那个空间一下爆冲，为什么叫爆冲呢哈？给各位看一下我的那个云端硬碟现在的空间，这边有个空间哈。我的空间呢现在有多大呢？我使用的有 68.3GB， 那我的总空间的话呢有 1.12， 这个叫 TB 的话呢就是我用这么多啊、用这么一点点齁、哦、TB 哦 TB 应该知道吧齁、哦、硬碟也没那么大吧，你们现在都 GB 而已齁、哦、那这个东西哈，顺便跟各位介绍一下哈，为什么我因为付费使用这个是 15GB 是本来就有的，然后先期导入这个是好像之前我用，因为我很早以前就开始用了，那最近呢他又给我一个 1TB， 这个 1TB 怎么来的？在地向导宣传活动，好，那其实我做了什么？我也不知道莫名其妙做了什么哈，其实我只是做了一件事情。跟大家可能平常都一样啊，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习惯，就是说我平常习惯出门在外哈，我都会去使用什么？使用 Google 地图，应该到一个地方，然后我想要知道说附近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娱乐的，那怎么去？怎么导航？有没有？那也许我去了某一家餐厅，我吃的我觉得好或不好，我习惯会怎么样？在吃之前，我先把它拍照一下，那吃之后我会把它评论，照相评论。哎，我也没有刻意去做这件事情，结果呢，有一天他就发了一封 mail 给我，那这个在我部落格哈，最近写的，他就跟我讲说，哎，你愿不愿意参加我们的这个活动啊？我讲说，哎，还不错哈，好就参加了，就没多久跟我讲说，啊，你已经升级了，好像在玩游戏一样，莫名其妙我就玩游戏，他说你已经升第三级了，哎，没多久呢，他又跟我讲说，哎，你又升级了。好、哦，哎，我想说，我为什么一直升级呢？哦，原来是我出门，因为你出去玩哈、哦，我不知道有没有你们有没有这习惯，我会去找附近四颗星以上的，我才会去。如果四颗星以下的，我大概都不会去。啊，不过大部分因为这样关系哈、哦，都会找到还不错的景点，跟那个吃的啦、喝的啦、玩的，所以那个家人的满意度都还蛮高的。而且常常说奇怪，你为什么会知道这种荒郊野外有这么漂亮的地方？哦，我说我用 Google 找的啊，四颗星以上啊，我就来了。然后我先稍微看一下啊，因为我得到别人的帮助，所以我也回馈给别人。所以我到一个地方呢，别人告诉我这些好的讯息，当然我也回报人家嘛，所以我也去评论一下，照几张照片放上去，就因为这样子就升级了，好、哦。然后呢，他就有一天突然跟我讲说，你可以免费升级 1TB、哦。我想说，哇，怎么这么好 ？1TB， 因为算下来哈、哦，他给我两年，如果用我跟 Google 租用的，大概要花8000多块。算一下，8000多块，哎，而且我算是云端的那个，那算是大户哈、哦，就从。所以对我来说，简直是再好不过了哈、哦。OK， 所以我当然乐。很开心哈，就把它申请了。然后呢，大概我做哪些事情？它这边有分数，哦，就是评论，就是你有没有几颗星嘛？对，评论。然后相片就传一些相片上去，然后解答，它可能会有一些问题，那你就帮他解答一下，啊。然后新增地点，就是说那个地方也许有一个著名景点，但是地图上没显示出来，那你就告诉他哦，这边有一个景点哦，好，你把它加上去。哦，顺便帮他拍个照，这边有什么东西，然后编辑，意思说那个地方的地址错了，
或者电话错了，那你帮他编辑一下嘛，哈、哦，顺水一下 ，OK。那这样的话，我现在有268分，不过最新的 update 哈、哦，我现在应该已经快要400分了，啊、哦，没有多久哦。那大概差不多500分，就是可以到这边就5级了。可是5级我不知道可以得到什么东西啦，我现在也很期待，我现在可不可以升级哈、哦，升级到500分。那当然，我还蛮强烈各位建议各位可以使用这个东西啦。因为莫名其妙就多了 1TB 的空间、哦、然后使用这些东西其实也不会花你额外的费用或者额外，而且其实使用这些东西其实也可以衔接像那个什么云端运算跟大数据，其实他现在做的动作就是在运用大数据，为什么？每个人都提供他数据，他汇集起来，这个数据非常的有价值哦。为什么？因为以后呢，要 吃喝玩乐、哦、你都会找这个。那它变成说，它所有在上面就是所有东西都是非常有价值。因为为什么？因为只要你在上面能够曝光，那、啊、你就会有机会。但是你在上面没有曝光，或者你的那个点数太低的、哦、你肯定要小心的。为什么？因为你要拉高一下，不然像我这种人一定不会去嘛。4分以下的。或者评论太差的那都不会去了 OK、哦、所以其实网络上面的评论、哦、可能慢慢的会比那个口碑来的越来越重要了、哦、所以乡民的意见、哦、可能会比以前还来，以前可能大家不会那么在乎，可是现在都会越来越 重要了、哦、OK。 那其他的话回答问题类似像这样子，照个相片，这是 我打上去的、哦、OK。那在地向导有什么差别啊？在这边好像没看到，就是会多出一颗心啦、啊、如果你们有用 Google 地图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上面有一颗心，会比别人感觉好像比较厉害一点点哦。啊，其他的话大概是这些。啊，我有把它写在那啊，在这里有没有看到？这是我的名字，这是我的 icon， 在我的右下角有没有？有没有发现呢？我跟别人是不太一样的，有没有发现？哦，一颗心有没有？不过没有很厉害啦齁、哦。好，然后呢都会多一个什么在地向导。那另外当然他现在有提供功能，就点击进去。这个在地向导他去过哪些地方也会列出来。然后呢他去过的地方的照片也会列出来。他的评论也会列出来。OK， 所以我也很习惯怎么样，我会去看别的在地向导。然后呢他去过什么地方，然后评论过什么东西，然后我也可以跟着他的那个有没有他去过的地方，哎，再去跑跑看，哎，感觉还蛮好的。你可以从在地向导里面看到很多人怎么玩的，哎，他都会有一个记录，而且有些照片都拍得非常好，像我也很乐意去分享我的照片，所以在上面我也放了非常多，我现在好像已经放了400-500张照片吧，好、哦，而且各地的啦，好像不只是台湾的。好像去香港啦，去澳门啦，去韩国啦，去日本啦，反正你拍一拍照片然后放上去感觉都还蛮好的。而且其实我出国很多时候都是利用 Google 地图，它就帮我带路了，很快就我就到那个地方哦。我其实我只要网络跟手机，哎，我就可以感觉很有安全感，但是没有这些感觉很多地方都不知道怎么去。 OK， 好，这边的话哎，提供给各位参考有关这个在地向导这部分。那等一下的话我们今天第一个就是会等一下会先来看一下有关大数据部分，好，大数据部分，那等等，这个是我们的一个规划，大概有8个方向的单元。那待会的话呢我们会来讲一下什么叫做大数据，还有可能今天也许第一次上课了，然后我会举一些有关大数据相关的范例，好，然后这个大数据的资料产生之后，那你要怎么来得到你要的结果 ？OK 哈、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哈、哦、先大概了解一下，那待会哈、哦、我们再接着来看，那你下课休息一下好了哈。